即係一開始我就已經咁噶啦，咁啊唔諗呢個咁樣，其實你俾自己即係少咗個機會啫。32名立法會議員去到大灣區考察，當中包括不少泛民主派議員，沒有示威，沒有衝突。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聶德權接受本網專訪時說，認同議員考察的態度務實，預料大灣區規劃未來政治上不會遇到很大阻力。即是香港在很多地方的優勢所在，亦都是包括我們的國際的聯繫，我們的國際化，我們那個的即是法律的制度，我們的司法制度，我們保護知識產權的制度等等，這些都是我們現在這個本身我們的制度裡面的特色的。所以如果你要按照一國兩制的方針去推行，其實不是真的用好我們的優勢而已，是吧？所以我想這一方面來說，如果大家認清這個的情況事實，那也都是我又看不到你為什麼要反對。外界擔心香港融入大灣區會出現同城化，削弱本港優勢。這個每個城市的特色呢，這個仍然都會在這裡。香港的言論自由、表達自由、資訊自由各方面的事，我們在基本法之下受到保障，就所以我覺得這一樣東西是我們自己本身那個制度的一部分，我覺得只要我們持守在就是一國兩制這個的方針之下，又看到大灣區是國家裏面其中一個很重要的區域發展，你怎樣能夠可以用好這個機會你去做這件事，那的時候呢，回去最根本的一句就是呢，大家這個是叫做優勢互補、互利共贏，就是意思就是說是 win-win 的。年輕人未來是不是不回內地發展就沒有前途呢？絕對不是說呢，就是你又一定要回內地，我反而鼓勵的就是說，喂，你無論在香港、內地、大灣區或者是海外地方，其實你都有機會，不過你要知道自己在哪些地方、哪個行業發揮得最好呢。其實你自己本身第一，你要對自己有個認識，你要對自己要做好裝備啊。講啊嘛，機會是留俾啲準備好嘅人啊嘛，同埋咧就係你要對無論是海外、香港同埋內地、大灣區，你都要有個掌握，咁你先至知道究竟點樣最 fit 你啊嘛，咁但係你話啊唔係啊，我就即係一開始我就已經咁噶啦，咁啊唔諗呢個咁樣，咁其實你俾自己即係少咗個機會啫。聶德權又話：香港唔少專業服務仍然具有優勢，大灣區發展令到本港產業會更多元化，只要香港做好人才教育培訓，香港嘅人才庫唔會被掏空。